继续来讲，平湖是全台湾少数到目前为止也无确诊病例县市之一。平湖县长罗丰伟来宣布，为着防疫提前部署，这个平湖县的县民出门拢爱挂喙罨，无照规定者罚3000。县府的员工5月初5进前未当到高雄甲台南出差，但是这个领先全国上界严格禁令，互平湖的旅游业是真感叹，讲这声愈无生理咯。 警员伫路日咧巡逻，详细看，毋是要掠嫌犯，是要看民众是毋是有挂喙罨。口罩随身带着，外出就把口罩戴上。平湖县政府宣布5月13进前，民众只要踏出家门到户外，就爱挂喙罨，无遵守，口渴未听，就会被开罚3000。公务人员嘛暂停到台南、高雄的所在办公，这样领先全国上严格禁令，伫平湖当地引起民众无敢看法。为了自己安全，就尽量都戴口罩。 说真的，没有必要，对不对？他现在外海的时候，你有传染嘛是3、4个人尔。县长罗丰伟伫面册讲，正月初到即马，平湖一届搁一届撇过危机，互袂少人失去防备心，唔通等到无自由的日啊，才过来后悔。从现在开始往后推2周，是2到3周是比较疫情比较危险的一个时机。 今年这时阵，平湖花火节已经开始啊，不过今年延到7月。另外，马街的街路嘛无啥物游客，即马搁加上上严格禁令，嘛，互当地旅游甲饭店业者拢真感叹，这生意是要安怎做落去？